找，感谢你。3只就够了啦。走，2000不用打吧？2000打什么？Hello。Hello。大家好。大家好。到四方牧场啦。这是装备的准备。打招呼啊！今天就是这2位小战士来陪我。来玩水的。对，今天有水枪。你看，我电风扇带队了。好凉啊！帅吗？手机我也不知道，等下看地点。我带上，来往1、7。弟弟要不要试射一下啊？在海里面呢。 3天，他卡蛋了吧？我卡到了。他说只能复活1次，打到枪丢蹲地上嘛哈。看到，阿南在正前方，12点钟。好多人呢。小心左上哦。我们抓压左上，手上有人哦。摄影师吗？觉得他挂了。够12挂了。他去摸他对不对？对。可以动了。我可以摸你。啊，你记得躲好哈。5秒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等等。哎，不要！哪边？地外。好，地外。对哦，够死了，等我。敌人在哪？宝具男在那，正前方。来，我准备救你。1、2、3、4、6、7、9、10，好撤。活着，活着。这边不知道有没有。不死的，活着。
有人倒头睡了。你小心位置哦，后退一点。哦，挂了挂了挂了！来救我救我！你来我吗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好，撤退。我只2次，你只想这？你也还有吗？压了出不去啊！他怎么出去？进不去。哎，你后退后退，你蹲地，我救你。过分了吧？好，Go。可以啊，绕背。好，哎，改变战术，走，抽退，绕背。要有一个人在这里。啊，你留着啊，我去吧。我去走。死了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走。阵亡，阵亡，2个阵亡，3个阵亡，4个阵亡，还有红盾吗？结束。这传不了，因为两方在争啊，一派在争油，一派说他是电子的开出的，那两派的是这个姿势也太帅了吧！直接上桌，老板怎么办？很好。我的力气要留着举枪。可以，我也太大，好，我调。
孩子们，来了，来，师傅来。不会来。哎，对啊，我们刚才被吓到啊。哦 Hello。啊？好久不见。晚上你要去吃老鱼吗？牛肉汤。后楼，在后楼，附近而已。来车我跟车。好吃的。 弟弟，你给他打，你给他。这个超好玩的，很重吗？你过来这边坐。 我在录你们帅气的父子。我们不能集中哈，我等下去左边，我们分散一点，不然他右边的人一下就震掉了。刚哥到了就到了。你要不要进去走道里？哎呀，比较安全。安全吗？他们蹲点呢，蹲哨塔，要进去很难。 要左右下他们，我们去左边好不好？好，我们一起走。我们先去那铁桶，我们蹲铁桶啊，至少他们不会攻右边嘛。不会来了，你趴下，你趴下 ，baby 趴下。 他在瞄你哦，不要动哦。你补站好了吗？好，可以了，给起来了。我的距离不够。 打不到，真打不到。蹲下，蹲下。 蹲下，蹲下。谁结束？什么意思？我们赢了，为什么？我吗？
好。弟弟，你去后面。我死了，你们再救我，我先去。他们要躲上，他们要在塔里。好，我过去哦，你走左侧，我走右侧。哎呦 ，OK， 他们也没动。我要过去了，我去吸右侧的火力。哎，睡啊，自己人，睡成功了。我死了。哎，救我啊！红队还有一个活着，红队还有一个活着。死了吗？他救我，那弟弟救我。好，你队友要来救你。不好意思啦。哎，我的，你拿去。来，红队在我们的复活点，在我们的复活点。在复活点。OK， 结束了。加入了哈！那为什么会这样？这什么鬼？无差别！哎，还打得到我哎！啊，你们是这样？哎，他那管子是这样。对，那个好屌！不要！我想。哎，刚刚我要遮住所有的孔哎，要这样子哎。我要这样跟你玩，全部都进去了。来了，你看，又进去了，快点捂耳朵，遇到他捂耳朵。你是要跟他同盟就对了，好像跟他同盟是对的哈。远离观众席，我这一颗根本不够看。开眼一次吧，我根本看不到啊！不要给他，他是魔王啦！对没？我在手游上跟他玩，
呦，哎，不要走这边，那边。哇！你知道夸张了吧？没完了，快回避，这里待不了。已经4个就来玩了。是很扯哎，我用水球 K 他。